Hello，我是 Kai，今天要来说一说方舟即将更新的版本 V245。其实有很长一段日子我没有制作这类型的影片，因为之前太早分享的时候呢，有一些更新内容在中途的时候会改掉，又或者是延迟。所以当你看到这个影片的时候，就代表方舟要更新了，哈哈，也就是我之前也是提过好几次，28号，预计是今天或者是明天吧。首先，第一个就是新地图的 Center 有庞大的更新，增加了新的生态，也就是红木森林、新的岛、山洞，还有生物的生存。第二个就是免费的 DLC Primitive Plus 原始加生存，也就是我目前方舟玩的那个模组。第三个新的生物 Pelagonis， 中文翻译没有错的话应该是叫维持鸟，是一种海鸟。这个维持鸟呢，它的图鉴是在今年5月30日公布的，所以算是蛮新的一个生物。我在百度百科那边就是看到的那个关于这只鸟的一些资料是说，它可能是世界历史上一展最长的鸟。在方舟里面可能它的体型也会蛮大一下的吧。从官方人员的推特那边也是有看到一个消息，就是说这个鸟它可以在水面上游啊，就好像木筏一样。有趣的是呢，在这个百度百科也是有提到那个阿根廷巨鹰，就是说到这个维持鸟它的翼展比阿根廷巨鹰更长。第二个新生物名字 Allosaurus 异特龙，异特龙从外形来说跟暴龙有很相似一下，所以我觉得大家都对它有所期待吧。从图鉴是有提到异特龙比暴龙小只，但是比它快，比牛龙大只，可是没有牛龙这样快速度。异特龙通常都是三四只一起行动，然后有一只是特别的强的。第五个增加的内容就是我们会有一个新的道具，也就是钓鱼竿。方舟即将会有这个钓鱼的系统，至于详细的内容我不清楚了，就是它到底是如何运作之类的。那接下来呢，也是会增加一些其他那些建筑的东西。第一个是 Dynamic Length Bridges， 大概的意思是这是一种可以让我们自定义长度的桥吧。第二个东西名字叫 Large Ceiling Dinodos，它应该就是天花板的门。这里也是有提到，就是对飞行动物来说非常有用，相信就是呢这个门它是在正上方开门，然后让那个我们的鸟那些直直降降落进去家园了。第三个增加的东西名字 Industrial Grinder， 如果没有错的话，它应该是将你制作的东西变回原本的材料，将资源转换成更简单的资源，哈哈，我相信大概的那个意思是这样了。最后一个增加新的建筑东西就是 Spiral Staircase， 螺旋的楼梯，有石头的，有木的，也有铁的，而其余的就是一些之前也提过的了，像是生育系统第三阶段，然后那个探索者的记事本。不过还是那一句，就是刚才提到的所有内容呢，有一些可能还是会被延迟。希望这一次的更新就不要像上次一样一拖再拖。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的话，欢迎你按个赞 ，subscribe。我们下一个影片再见，拜拜各位。